我绝不会让大伟知道的。一旦拍了照片，让帅明亮离开之后，我就将照片毁尸灭迹。滚！可风，可风，你就忍心让我嫁给一个做厨子的诗人吗？他白天给我做饭，晚上给我作诗，你说我这一辈子就给毁了，你忍心吗？可风，我求你了，你一定要帮我，我求你了。李珊珊，我恨你。在这儿，衣服要快点，手拿开，委屈点，委屈点。别碰我，喝多了，我简直看错人了，我还以为你是个正人君子呢，差点被你的细心蒙蔽了。不是我，珊珊，我做错什么了？我做错什么了？你自己看看，你都干的什么事儿啊？宁可风是我最好的朋友。不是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，照片在这摆着呢，你说不可能，你还想抵赖啊？帅明亮，我正式的告诉你，咱俩的城市走婚到此终止，以后你再也不要来找我了。不是这 PS 的吧？我 PS 就我这人品，人证物证全在，我怎么 PS 啊？不对，林珊珊，我打从18岁就认识你，你有几把刷子，我能不知道吗？你给我说实话。这事儿能开玩笑吗？帅明亮要是留下来了，我尴尬，你尴尬，可风更尴尬。我不管，我这餐厅又不能没有厨师啊！我，那你再给我找一个。厨师我上哪儿找去啊？不过我得告诉你个好消息，过2天我们马场要来一个搞奢侈品的，据说是个老外，又高又帅又有钱，绝对是你的菜。火机给我。